不是因为我写的很精彩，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2014年到的中国，不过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大部分去国外的这些中国人都是为了工作，那意思是什么？可能一天十几个小时，周一到周天工作，目标就是工作赚钱。那很多人的想法是中国人都是这样，但是我来到这边发现不一样。比如说中国的家庭概念也很深，然后中国的一些比如说朋友圈也很重要，所以感觉到真的国外了解的中国人跟在这边所认识的中国人真的不一样。我叫 David， 就是中文也是宏伟，然后我是2011年来到中国，直接是来到这边福州，对，已经在这边快11年了。从刚到这边到现在的生活方式，各个都是不一样，所以感觉这边事情发展的速度很快。原来是在一个外贸公司，在西班牙也上班的，所以有其中一个开始学中文的原因就是这个。那时候我们的大部分采购产品都是来自中国。我记得那时候开始学中文的时候，最大的难度就是声调。为什么？因为好像对西班牙人来说没有声调，那你用什么声调都是意思不变。那时候我开始讲，我觉得讲的还是地道的，没有问题的，结果就是对方听不懂我。然后都是唯一的原因就是声调，所以过了一段时间才是脑海里面明白声调的意思会让这句话的意思变，那时候就开始慢慢的可以深入到这个中国，就是说比较流利的，原来都是没有办法，就是沟通很难。现在自行采购他的30几个托盘，应该是很好沟通。这个写的是西班牙的第一品牌。刚来中国的时候有很多很困难的，就是因为我们没有身份证，然后我们只是一个工作证，那很多地方都是怎么办这些手续等等都是有一些难度。所以现在我感觉各个方面应该是我们外国人在中国生活几乎跟中国人在中国生活一样的。这个喷雾的和这个瓶装的有什么区别吗？就是油都是一样，主要是喷的时候会更均匀一点。中国消费能力越来越大，所以比如说这些橄榄油是原来可能只有一少部分人可以用的产品，现在几乎大部分人都常常用橄榄油，所以这些原来我觉得没有很多的未来希望的这些工作都是现在实际的是倒过来了，其实进出口都是很好的机会。现在一边是进口橄榄油，然后另一边是出口，就是我们很多客户在国外要的产品。那太太对于未来有在中国的生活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些小规划、小目标？小目标是我们做的这个工作第一是稳定下来，这样的话我们经济方面就可以没有什么担心的，然后就是可以多花一点时间来继续了解中国的这些文化。我们还是喜欢常常去旅游，然后不一定要去国外旅游，真的在中国很多地方很美的。回西班牙的话就是为了看家人，就是疫情过后肯定要去看他们，但是我们夫妻还是我们的希望也是长期在这边继续留在这边中国。